它叫霍尔感应器，网购8毛。当你的燃气热水器打开水龙头之后不启动、不加热、不工作，需要多重复几次才能启动，就是它坏了。找人维修就得180，其实更换特简单，你一看就会。电源拔掉，底部2颗螺丝，还有上面螺丝拆掉，外壳拿掉，面板显示屏线拔掉。往这儿看，这儿有一个黑色的带3根线的，就是霍尔感应器，把这颗螺丝拆掉，旧的霍尔上这个插头拔掉。换新的时候注意，霍尔上这个螺丝一定要拧紧，不然感应不灵敏。然后这头插头插上，面板回位，搞定。我是老谢，你维修圈的朋友。